好来，乡亲啊，继续来看台北市长的选战。蒋万安竞选团队的发言人李德维进前讲牙医不是医师，结果引发到大反弹。虽然李德维已经来道歉，也毋过牙医出身的陈时中是来痛骂讲，安尼伤害牙医是无好的代志。蒋万安嘛出面来安答。 讲牙医当然是医师，伊阁讲伊比陈时中更较关心牙医师的权益。另外，黄珊珊就用校园举办竞选总部成立大会，是互陈时中大甲警惕，讲行政无中立。 轻轻甲讲，服球顺利过门。民进党台北市长候选人陈时中体验追求心情真轻松，不过访问到蒋万安定赢，讲体科医师不是医师，伊态度随变啊真严肃。那用这样的角度来伤及一个行业，我想是一件不好的事情。那至于谁要来道歉，我想就凭着他们自己做对社会怎么样做一个适当的交代。 随望蒋万安发言人李德维已经回释了，本话讲是照陈时中的想法都去回答，不过看争议愈拖愈大，蒋万安嘛赶紧开记者会。牙医当然是医师，我虽然不是牙医系的学生，但是我比陈时中更关心他们的权益。但是陈时中对于他们牙医系学弟妹，他们具体的诉求，却视而不见。是要在今年12月31号以后到国外去的，就不能再直接考照，要直接就是要来做教育部的学历认证。 那捍卫体科医术专业，陈时中嘛针对黄珊珊借用学校来举办竞选总部成立大会，警惕行政无中立。每一个主办的单位或市府的高层里面，应该自有分寸哈。那每一次做了事情以后，那再来做一些的辩解，那无外乎是让基层的人更困难。北师大的部分，我们已经昨天说明了，我们大概就是全部都合法合规。那立碑互相对下，因讲的每一句每一字，拢大看见到这摆选举。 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乃瑜，要教给大家2个任务。第一个，华视新闻的脸书专页，你按赞了吗？还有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，赶紧订阅起来，还要记得按赞，开启小铃铛哦。